小时候，妈妈对我讲，大海就是我故乡，海边出生。小时候有各种各样的期盼，期盼夏天快点到来，可以泡在海里尽情玩耍，和爸爸在一月来一场冲向鲨鱼网的比赛，到栈桥边的礁石上和小伙伴们提着小桶拿个小铲体验赶海的快乐。最难忘的是睡梦中被叫起，跑到石老人看太阳从海上升起，投下第一缕阳光。有时候又期盼着冬天与远道而来的海鸥来一场浪漫遇见。青岛的海是乐趣，是惊喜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海成了情感的寄托。小青岛、金沙滩、奥帆中心情人坝、绝美的海滨木栈道，拍打海岸的朵朵浪花，倾听着我的喜悦，容纳着我的悲伤。青岛的海见证着我的成长，也承载着我的梦想。远远看着来来往往的艘艘巨轮，向往海那一边的世界是否精彩？而在仰望369米的第一高楼时，在灯光秀璀璨闪烁的光影里，幻想着那座座高楼里能有属于自己的舞台，释放青春，不负韶华。这就是青岛的海，像歌里唱的，大海呀大海，就像妈妈一样，走遍天涯海角，总在我的身旁。